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啊，这个汽车哦，它的那个收音机啊，就是那个 radio 啊。如果你们要用的话，这个是我啊那个 Proton Saga 啦啊 BLM 或者是 SE 或者 FLX 啊，这个款式啦啊，这类款式的汽车。那么如果你要用那个调整那个收音机呢？你就是先按那个收音帽，按了收音机之后呢，你就在那个圆圈在右手边按了之后呢，它就会启动了。然后旁边呢，这个右手边呢 ，left right side 有一个叫 BND， 然后还有 ADG 啊，就是 adjust 哦。然后下面呢，就是有1号到6号的频道啊。然后还有它这辆车呢，它有三个啊，每个频道有三个啦，有六个频道，就是六个 channel， 然后它会可以分三排，所以它会有18个 channel 咯，18个频道咯，所以你要用的话就可以按咯。然后你就是先，然后这辆车也是有 CD 哦，可以放那个碟子啦啊，来听歌，然后你就按左手边 left side， 好，它就会有 CD 咯。啊，再不要的话，你就是按回去啦，它就会变成 tuner， 就是啊，然后呢，我就按 BND 咯，在右手边 left hand side， 它就会有第二排的频道，好，每一排频道有6个，每一排呢，它有16个频道，6个 channel， 所以呢，按 VND 咯，然后它就变成 F2 就是第二排的那个频道啦，然后你可以去调整，然后你可以再按，它就变啊F3 咯，第三排，然后还有这个是另外一个就是 MW， 啊，这个是。可能啊，其他国家的频道啦，啊，如果他有接收器的话，可能会收到咯。然后他这个频道是最多是999啦，他的 frequency 他的号码啊，然后啊，那我就按回第一排咯，啊 F1， 然后我就在。第二个啊，它有两种操作方式啦。第一个就是说，你就是按啊那个键盘那个左边或者右边，它就会调整咯，啊，它就会帮你调整啊，你或者帮你找那个频道啦。但是如果说你要自己找的话呢，它就也就需要按，比如说我先按。啊，第二个频道啦，第二个 channel， 它就出87.7的那个啊频道啊，然后呢，我要自己调整的话，因为有些啊频道真的它是搜索不到啊，找不到，所以你就要自己去调整咯，去找那个频道，所以呢，你就是去按那个 BND 在右手边。有个 BND， 你按了之后呢，你按久一点之后呢，它就会出一个东，它就会出一个叫 menu， 就是说它是 menu 啦，啊，用手动的方式，然后你就去按右手边咯，或者左手边咯，那个号码，啊，那个号码，所以它就会出87.8频道。87.8.5频道，这样子咯，哦，然后找到你想要找的频道了，啊，就是这样子，啊，好了之后呢，你就按回，因为比如说第二个 channel 嘛，你就按第二个咯，啊，RPT， 啊，按了之后呢，它就会固定了，下次呢，你要按的话呢，你就可以按回。第二啊，第三啊，第四这样子，然后还有一个是音乐，哦，那个音乐呢，它是调整那个啊、
收音机的那个频率啦，就是你可以放 bass 啊 treble 啊这些东西，但是还有 balance 哦，但是我没有什么，就我没有去弄啦，因为它已经是弄好了嘛，所以通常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个就是方便大家。然后记得，如果你们要调找不到频道了，你要调整了，你就按 menu 咯，再按 BND， 它就出一个 menu， 然后出了 menu 之后呢，你就可以去调整了，去按左手边或者右手边，好了之后呢，你就按回去这个频道咯 channel， 啊，你要比如说第三个 channel， 你就按第三咯，你要按久一点啦，可能三四秒啦，啊，然后好了之后，它就显示出来。好，下一次呢，你就可以按这个你设定好的那个频道了。好，今天就讲到这边为止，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汽车哈，它的那个收音机啊，就是那个 radio 啊，如果你们要用的话，这个是那个多大啥的。BIM 或者是 FE 或者 FLX 这个款式这类款式的汽车，那么如果你要用那个调整那个收音机呢，你就是先按那个收音帽，按了收音机之后呢，你就在那个眼前在右手边按了之后呢，它就会启动了，然后旁边呢这个右手边呢在 right side 有一个叫 BND，然后还有 ADG 啊，就是 adjust 然后下面呢就是有1到6号的频道然后还有它这辆车呢还有三个每个频道有三个啦，有六个频道，就是六个 channel， 然后它会可以分三台，所以它会有18个 channel， 18个频道了，你要用的话就可以按咯，然后你就是先，然后这辆车也是有 CD 可以放那个碟子啦来听歌，然后你就按左手边的 right side， 它就会有 CD 哦，然后再不要的话你就按回去啦，它就会变成停了，就然后呢我就按BND 在右手边的 hand set 就会有第二排的频道，每一排频道有六个，每一排的还有六个频道，六个 channel， 所以呢按 BND 然后给它变成 F2 就是第二排的那个频道啦，然后你可以去调整，然后你可以再按它就变第三 F7 咯，第三排，然后还有一个是另外一个就是 MW 这个是可能其他国家的频道啦如果它有接收器的话可能会收到咯，然后它的频道是最多是999啦，它的会变细它的号码然后那我就按回第一排了F1，然后我就在第二个它有两种操作方式啦，第一个就是说你就是按那个键盘那个左边或者右边它就会调整了它就会帮你调整或者帮你找那个频道啦，但是如果说你要自己找的话呢它就你就先按比如说我先按第二个频道第二个 channel， 它就出87.7的那个频道然后呢我要自己调整的话，因为有些频道 channel 它是搜索不到找不到，那你就自己去调整去找那个频道，所以呢你就是去按那个 BND 在右手边
有个 BND 按了之后呢，你按久一点，按久一点之后呢，它就会出一个，它就会出一个叫 menu， menu 就是说它是 menu 啊，啊，用手动的方式，它可以去按右手边或者左手边那个号码，那个号码，所以就会出87.8频道。从87.8.5频道这样子了啊，然后找到你想要找的频道了啊，就这样子。那好了之后呢，你就按回，因为比如说第二个 channel 啊，你就按第二个啊，RPP 啊，按了之后呢，它就会固定了。下次呢，你要按的话呢，你就可以安排。第二啊，第三啊，第四这样子，然后还有一个是音乐，好，那个音乐呢，它是调整那个啊收音机的那个啊频率啊，啊，就是你可以放 bass 啊、treble 啊这些东西，但是还不要说，但是我没有什么，就我没有去弄了，因为它已经是弄好的了，所以通常就是这样子。对，这个就是我给大家。然后记得，如果你们要调找不到频道了，你要调整了，你就按 menu 咯，再按 BND， 它就出一个 menu。它出了 menu 之后呢，你就可以去调整了，去按左手边或者右手边。好了之后呢，你就按回去这个频道咯，全呢。啊，你要如果说第三个全呢，你就按第三咯。你要按几点啊？可能3-4秒啊。然后喊好了之后，它就显示出来。然后下次呢，你就可以按这个频啊，这个你设定好的那个频道。好，今天就讲到这边为止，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The bop bop